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富喜磊磊嘅节目。哇，今日嘅内面非常嘅特别哦，因为绕墙头女子联合台后嘅线上啦学生嘅，今本日记得有小嘅物嘅咧，记得有小嘅一本记得有嘅作品，係一本嘅填字书哦。哎，动作是要注意到咧，因为书地图的人物然后故事然后主题然后议题然后非常嘅有意思，所以今日绕墙记得好好咧小解一下，大家分享。基本嘅裏邊，一開始都繞牆嘅係記到嘅線上聯合大學文化從事老師為行銷行內嘅 Sherry 線上分享。大家好，我係聯合大學線上 Sherry。耶，歡迎老師分享線上。聽人嘅繞牆係啲作品嘅，你講主角作者係記到嘅學生景雲。大家好，我係聯合大學文通系來嘅參加苗栗個公主殿下。許景雲，歡迎景雲，景雲真的很可愛。等一下，好咧小解一下，幾度好搞學嘅係乜嘅含義吼？聽人繞牆係南回嘅學生嘅成立，靜偉。大家好，我是聯合大學的陳靜偉。歡迎靜偉老師，欣賞，很開心，都得歡迎你們兩個同學，好可愛哦。請等一下，有冇？對我剛剛說這個你在學校有學客語課，對不對？對。你學多久了？我是這學期才開始學，大概3個禮拜吧。3個初級客語。所以學校有學校有可以按用嘅客語的課程。對，有客語課。哦，所以你選擇的是西煙腔。老師是教四弦腔。哦，所以你剛剛那算是很認真練習的，對不對？我覺得很棒。你看，這是一個新的開始。仲係有按用嘅開始就會好嘅哈。好啊，好啦，大家小解下。其實線上係女僕人。嘿，對。老師，你在女僕出生？對。長大。屏東縣內埔鄉。然後我說我下幾年就會講南部嘅西煙腔，對不對？實際上你都談也是。18啦，聽得懂一點點，但講得不好。冇乜嘅有機會做得同大家用客家話嚟打嘴鼓，比較少機會。那太好了，那基本上來到鴉片客家天師，你就會做得好好的講一下你嘅客家話，算是練習一下。對，希望大家聽得懂。好，這個是我們的老師，然後我們的2位同學唔係客家人，對不對？不是客家人。不是。哇，為什麼台港會說很奇怪？為什麼我要特別這樣講？因為他們基本上出的書跟客家很有關係，然後客家非常有關係，緊密連接強哈，所以我覺得哇，有沒有很開心？借由這次的畢業作品，好好來認識客家。有，因為這個專題，我們在苗栗是發現到很多好吃的東西。太好了。你以前在念聯合大學之前，是認識苗栗這個地方的嗎？以前？就只知道苗栗國這個詞，但感覺好像不好這樣子。所以其他都知道的很少，其他疊青知道的很少。哦，那你呢？你住在台北市，對，然後你以前在到聯合念書之前，對客家的認識、對客家的認識、對苗栗的認識也是很少的。就是偶爾會去苗栗旅遊，吃一些客家菜這樣子。哇，不錯耶，還會去苗栗旅遊，這個吃客家菜。OK， 那你現在做這個作品之後，現在是不是對客家就有更多的了解？喊他多給了解。有吼，好，那好啦，到目前為止，大家就想說，到底我們今天要介紹什麼呢？到底基本嘅小改乜改的？其實呢，小改東西是係讀呀。這個你們這個名稱誰會念？如果用客家話，誰會念？參見苗栗國公主殿下。好可愛哦！如果用海陸腔，苗栗國公主殿下，所以其實是公主殿下。這是你們出的一本電子書，對嗎？對。好，那你們要不要好好來介紹一下這個是什麼東西，或是這是一個什麼？如果今天我是一個小白，用心朋友跟我們的就是觀眾朋友呀，就我們不知道這是什麼哎，那你好好來介紹一下這是什麼？好，那我來介紹一下。就是我們一開始其實我們在做專題的時候，我們兩個想要做一個 IP 角色設計，但我們就不是跟性別地景都沒有關係，我們就是想要一個苗栗的可愛的。然後最後呢，我們兩個陸續接觸到女路啊、性別地景，那我們就開始想說，苗栗是有沒有這件事情？我們要不要來做做看？然後我們就開始去設計，設計形象。那苗栗國為什麼要叫苗栗國公主殿下呢？就是因為我們
其实都不是苗栗人，但是我们大家都知道苗栗国这个词，但我们也知道很大胆有没有？对，很大胆，它不是很好，它被取笑。就有一种戏称的感觉，然后我们就想着，既然是苗栗国，那我们就给他创造一个童话故事，因为毕竟我们小时候每个人都会在房间披棉被这边当公主、当女皇什么的，好像女生都有这个过程哈，所以我的年代已经有披棉被当公主，所以你们的年代还会有啊，对，所以看起来这件事情比较没有代沟哎，真的哎，我先简单介绍，先简单的讲一下，就记得出了记得个毕业作品，毕业作品，OK， 系一本个填词书，讲的是苗栗国动斗嘅故事，跟一般来讲，大家都出书也是讲的是系旅游嘛，吃吃喝喝，细细聊聊。哦，不过记得非常嘅特别咯，记得系用什么一个时，所以记得嘅后生就讲到女路嘛，女路就女子的女，然后路马路的路，对，女路。然后他们所以大家还有苗栗嘅文化在地的美食，而且是女子的视角。所以这个是你们的电子书，就像刚才讲的，刚刚你讲的是起心动念，我先讲，听说一开始就先在社群被关注，对不对？啊，对，哦，在Threads上被关注的，我本人就有留言，对，你分享一下这个故事，对，你自己也很意外，对不对？我们大概有知道爆红的是苗栗市三角公园那一区啊，对，三角公园的那一篇，就那边被爆红，然后就大家有很多人在讨论这件事情，然后我们就开始越来越多人看见，然后最后就被你们看见了。哦，那有没有很开心？有。好，然后也没想到会被看见，对不对？好哦，那再回到这里，所以其实你们就因为刚才说过了嘛，觉得台尬什么讲苗栗国好像有点小小的戏称的暗涌给杠钩，你会觉得好，那我们就决定以苗栗国作为主题。你刚刚是这个意思，对不对？然后想说我们可以用动漫的方式来设计一个角色，对，所以就产生了这个，对不对？对。好哦，那我们好好来介绍一下这个，来，这里面有一个主角苗栗，你要好好介绍一下。好，那苗栗呢，就是因为看他，我们当初就是想说，因为我们要介绍女路或是女性这种东西，就好来一个女生的角色会比较亲切一点。那我们就设计了她，然后她就是一个16岁的小女生。那因为我们的作品，我们希望是15岁左右的人就可以读，所以我们尽量就是年轻一点，跟他们年龄相近一点，可能会比较有共鸣感。那她的话，她就是有很多，她不管是她还是下面她那颗菜包，都有一个猫耳朵的元素，是因为我们两个人非常的喜欢猫，就会有点。我还以为是非常喜欢吃菜包，没关系，没关系。所以我们对，对不起。所以好，对，所以它叫苗栗，对不对？苗栗的谐音。苗栗，然后16岁，身高160。基础的讲就是华语客家话，而且他很有亲和力。对，然后他最喜欢冰美式。对，因为他的故事设定的话，就是他是一个苗栗人，但是他可能不这么喜欢苗栗，你会觉得说，其他地方有百货公司、有电影院、有什么什么什么的，因为苗栗这边可能就是娱乐的资源比较少，但对于这种青春期的小屁孩来说，可能会不是那么喜欢。好可爱，我觉得好想聊哦。你看最害怕失去心爱之物，对不对？对，你看他还有他的人设成长弧线，一开始很没有自信，但算活泼，可到后面的话就变得成熟稳健，而且重勇刚，很勇敢，对不对？因为之后他会跟他的那一只菜包一起去苗栗市做一个旅行，然后我们认识了很多女生，一些女生的故事，成长。所以我如果好好的看你这本书的话，我就可以跟着苗栗一起去苗栗国冒险，对吗？对。好的。哇，我们今天好像在说书，有没有？这边讲故事，好棒！来，这是我们的第二个很重要的角色，就是你刚刚说到的吹包。老师，屏东那部没有给吹包哦？没有呢，我们没有吃过这个。黑没？对，我是来的时候听他们讲，我才知道那个。是不是台湾小小的，不够南部、北部还是大不同？它大不同。你知道老师在内部他们没有吃菜包，是只有北部才会吃菜包。你知道这个菜包跟我理解的是一样嘛？里面是包那个萝卜丝的，对，白色的，然后大颗的，圆圆 QQ 的，对，外表是那个米食，就拌还有彩色的。抽，好，来你讲一下吹包为什么会是吹包竹笼拌？为什么？谁要介绍？拿菜包交给他。好，欢迎一人一个。厚厚的供一下吹包这个就是在苗栗市的南苗市场里面，在蒸笼里面的那个猪笼板。
然后我们就是设定他本来在猪笼版里面，然后他是之前那个妙丽最喜欢的食物，所以他小时候有画出来。然后他长大之后，在逛那个南苗市场的时候就有遇到，然后他跳出来之后被他带回家了。后面他变得很大一只，然后他能屈能伸，然后他是可以说话的，然后还可以跟妙丽说一些苗栗的大小事。然后妙丽因为听了他的解说，还有跟他去冒险之后，他就很认同了苗栗这个家乡。后面他愿意为苗栗努力。好可爱哦！而且你请等一下，你看到佢嘅体重随馅料的多寡浮动，然后我们大家爱用佢轻好嘅东西就会新鲜的萝卜丝啊，我们大家爱用他最怕就是失去听众，所以他要一直导览，一直导览，对不对？所以我要一直介绍苗栗，一直介绍苗栗，因为很怕没有听众。我们大家爱用他的专长还有导览、教育跟沟通，这样伸缩自如，产地为南苗市场某个蒸笼这样。哦，所以其实等于是苗栗跟菜包的搭配就变成一个组合，对不对？是这样嘛哈，然后他们就一起把苗栗的这个跟女性有关的语录或是地点跟女性的故事，好好的介绍给别人。好，讲到两片的台教什么地，等下所以少改倒台苗栗有嘛改，好改到什么有关系个提点语录系嘛改，好聊下你等下再来讲。今日东方宇宙的绕墙道类似联合大学文化创意到数位航校红的个，记得个线上的学生大家记得个毕业个作品是一本个填词书，两本的填词书这个发表之后呢，发现在社群上面呢受到很大的这个关注，大家都动惯性啊，包括本音也很喜欢，因为我就在想到底斗台斗苗栗就嘛改什么语录，或者是什么是语录，然后性别地景是什么，所以两本书改一开始都收听节目，一定有少改记得改主讲苗栗，然后记得改主讲吹爆，不过两团节目一定有特别来讲你们这本书的一个主题，来好好来分享一下一个很重要的精神，这本书的精神不是吃喝而已哦，什么是性别地景，又什么是语录呢？好，那性别地景和女录这两个词，就是我们台湾的那个国家妇女馆2015年推出来的一个词。那性别地景的话，就是主要是让我们大家去探讨这个建筑物或这个地标背后的性别故事，或者是女性故事。那女路的话，就是这些性别地景串联起来的一条路。然后通常的话，会有一些基金会啊，或是一些团体，他们会有办活动，然后带领大家去走一趟。而且这边有特别用文字来解释哈，可以让大家来了解台湾什么样的历史也好、文化也好、故事。所以其实等于是，如果我跟随着你这本电子书，我好好的去走这个路线，去走读的话，哇，我就可以真的了解女录里面我们会看到什么样的女性故事，然后也会看到那个背后的文化跟历史，很有趣耶。好哦，不过更多亚的世界，老师一开始你的孩子们告诉你说我的毕制要做这个的时候，你那时候的想法？因为其实他们做这个题目，我们其实是有一个历程的。本来他们只想做 IP 角色菜包，那个时候我就在想说，因为我刚好加入了就是智慧客家研究室，那我们的那个 team 里面其实就是有很多是在推广就是客家相关的，用 AI 然后来做一些地景、历史还有景点等等的介绍。那我就想说，那如果是说我们的这个校内的一些资源都可以互相结合的话，然后搭配他们这样子的议题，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 topic， 就是介绍苗栗的地景，然后又跟女性有关，对两性相关的东西，我就会觉得它会特别的有火花。对，因为其实我们做了很多，过去做了很多，它大部分都会是以就是像吃喝玩乐为主。那当然像这样子的东西就会比较少，那所以我就想这样子的东西可能是比较有意义的。对，我真的觉得这很棒因为老实说，就是你想想看，旅游书会一直出，为什么？因为它会有新的东西，我们要一直不断的翻新。可是你说，就像老师讲的，我们
我们不管是多么的深入研究，不外乎文化、历史跟故事。可是如果说能够有一个东西是，我一样给你这些东西，我一样给你娱乐，我不无聊，而且我用动漫的角色去说故事，单相信暗有你，而且我是特别针对女性议题。对，我们知道它的亮点就出来了。对，它就是它很快就会跟别人在做同样一件事情有一个很大的区别。是。对，所以我就觉得很期待，你们会再出第2本吗？我们现阶段先以苗栗市，就一些小小的让它发散，试试水温这样。因为我们想说，有人做这个议题，就会有更多人去加入了。所以你看，刚刚老师有说到，一开始跟老师说的时候，会比较像是你想要做IP 角色，像很可爱的动漫，所以后来是跟老师一起讨论，决定有一个这样的女性的议题放进去吗？所以你们为什么会突然，比如说为什么会突然就觉得，我们应该要做这个主题，而且你们是这样子一起合作？我们就后来专题做着，然后我们就开始，我们2个各自的就去接触到一些女路的议题，因为我有时候会跑台中去参加一些工作坊，然后刚好就他们也是女性的基金会，然后我就听到女路了，然后就开始跟他们走台北的、台中的，然后就回过头，苗栗有没有？然后就开始去查，就发现苗栗虽然是有，但好像宣传效果不是那么好，所以没有那么轻易的让我发现。毕竟我人在苗栗，我先发现台北和台中的，我就想说，要来做。那静薇她也是去也是因为也机会去认识到你，就可以请她分享一下。好可爱哦，他还 cue 你，对，他讲完说，好，来，请。对，就是去年9月的时候有参加那个331文化实验室的女路走读活动，然后就有接触到一些女性的地景，他们有一个讲者带我们到处走这样子，然后就是有认识到很多女路地景。但是比较没有数位化的，所以我们想说我们可以做这件事情，然后来发散到网络上面去之类的。你是先去参加了这样的活动，然后才回馈到这个主题，还是你们还是说你们就是一个好像因为有这个主题，然后也去参加了更多的走读，然后看到更多的走读，又再回馈到你们的作品上面，是这样吗？是吗？好哦。老师，那我就不免俗要来考试一下，考一下孩子们。你以为我会问书里的吗？先等一下，你刚刚说你去年9月去参加这个走读，有什么令你特别印象深刻的吗？有没有一点点印象？有去到那个赖世杰效仿，就是在讲说，就是在大概100年前有一个女生叫赖世娘，然后她14岁的时候就丧夫了，所以她在家里面守孝到78岁。所以我就想说，这个女生真的很厉害，大概有60多年都在她的婆家里面，那个给她的这些亲戚们守孝，而且不是自己的家人。真的，会想说14岁的时候我还是一个小朋友吗？我在想我14岁的时候可能还在流鼻涕吧，对，他就已经在守这个，是不是守着这个夫家这样？哇哦，所以这个你印象特别深刻，对不对？对不对？因为我觉得我明白，我可以赶快进入到这个其实是你们的目录，对不对？这个目录也会就像是你刚刚很多这些印象深刻的故事嘛，对不对？像你刚刚举那个是你特别有感触。对，因为进到女路第一个遇到的场景就是这个。我想现在的人应该会做不一样的选择。对啊，不可能在家里面一辈子嘛。应该是说不可能在那个家里面一辈子，是不是应该这样讲？很有趣。你看，这对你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收获，对不对？那你呢？我的话就是国行戏院，那国行戏院就是在三角公园那里。是这个吗？30页这个？对，阿嬷的戏院，他们的谁都改姓冉，阿婆改喜冉，什么？我们就因为那边三角公园，我们很常都会下去那边走走绕绕，然后都遇到他的招牌，然后我们就，因为我们做这个专题，我们要实际去走地景。我们有去，但其实平时我们看到招牌，并没有走进去那条巷子，它的巷子里面。然后我们2个走进去的时候，发现，电影院呢在哪里？然后我们一直绕，发现电影院已经被拆除了，就觉得好可惜。那我们的电子书里面的话，都是用电影院去讲一些女性的电影史的故事。真的太棒了！好啊，那不免俗也要问一下Shirley老师。
那它是国新戏院，老师，那你有没有特别你自己有感的地景？他们最近刚在那个 Instagram 上面发的那个第48页的那个，我觉无声得守护对孩子的成长，十母慈。对。哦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就是很好的一个主题，就是会让很多人去思考，就是一些就是家庭的亲子关系，妈妈对于孩子的付出的这一块。那我觉得就是整体而言，我觉得就是他们的题目都是有筛选过的，是然后我觉得就是很适合合家阅读。对。好哦，刚才台家分享的嘿，你都印象好深刻嘅。我们其实这边从目录可以看到，你们真的走读了很多地方，比如第一家讲的是很像米市街，对不对？哈，从么听你讲的像文昌祠，对不对？不只是考试必拜的圣地，哎，你们有没有想要特别介绍一下？就没关系，就里面，对，他就是我们去那边都会就是拜文昌，对不对？那他其实背后可能我们就有聊到说一些早期女生求学过程上课的一些一些困难，看他们怎么用。你看，我觉得这很有趣，因为我必须要承认，就是一开始可能有东西我真的觉得很有趣，它很吸睛。可是我还没有每一页都仔细的阅读。可是我觉得刚听完你们的分享，我就觉得哦，原来是这样。就是我觉得在你们身上也学习到很多。比如讲，孩子就会分享说，他不是只是为了考试，对，然后你去拜拜，然后背后就有很多你刚刚讲的女生求学的以前求学的那些历程。很有趣哎，很有意义。很没堂，是不是？我相信现在款田喜改用机朋友可能听完之后就对，到底是什么求学的故事？我想知道，对不对？哈，然后提上喜吉乌拉这边有讲到女性教育的这个起航，你看，这也是跟女性教育有关。对，因为那时候那个年代女生读书比起现在真的蛮困难的。对，尤其跟男生比起来，是那时候女生大家都知道嘛，就是。先待在家里，好好的这个把家里顾好，从毛好，所以安哥改港高。好，还有呢，这个是什么呢？义民庙这个，义民庙也有温柔，里面有一个签筒，大家可以自己去发现，上面有一个助产士的名字，我们在讲那位女性助产士的故事。大家应该不知道会不会去庙里面去观察签筒的，完全不会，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继续发现一下。老师，我发现他很会讲故事哎，对。所以他们的电子书其实很有 power， 对，就是我觉得就是说，如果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电子书的话，会发现它的每一页的内容不会很多，但是都很有爆发力，很容易阅读，对，然后又很有娱乐性，又有图片，好像款蛮法用音，然后又很有爆发力。因为我也发现他很会讲故事，比如他说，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庙里拜拜？大家有没有注意那个签筒？大家有没有注意过签筒？其实也有一个女性助产士的故事哦，因为其实本来用的小改哈，那我就会引起我的好奇哦，原来对，一般我们去义民庙不是想到这件事情，好，所以讲到两边大家又发现到，其实两本书非常改有意思啊，又非常多改故事地读，所以还有嘛改故事，现场大家先聊下，啉下茶，你等下再来讲。每次都今日个主题都有意思咧，绕墙到线上咯，学生咧分享几多个平日个节奏，一本填字书，第五动到了什么有关系个议题，我觉得真的非常的有趣哈。讲到两边呢，我们就要来进行基本一改快问快答。今天我们的题目是不是应该说，你们的毕业制作其实跟女性议题很有关系？我们必须承认一件事情，就是在过去这个我们的这个文化底下，女性某种程度的确背负着一种社会的想象，社会的框架，或是社会的包袱，这是有可能的。我们不是要讲绝对的对，或是绝对的错，但是的确是对我们有影响。那我们就来问一问，我看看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验，或者是你们怎么想这件事情？走对吗？走对，走对。好哦，那就是你觉得是就举圈啊，你觉得不是就举叉，这样子有没有很紧张？好，哎呦，我竟然那么开心。好，来第一题。如果不管做任何的事情，如果有蓝色跟粉红色，通常就会被分到粉红色，请举圈或叉。奇怪，为什么？对呀，对，为什么？奇怪了，你看我
奇怪，女生不能蓝色是不是？为什么女生就要穿粉红色？对，是不是？好，而且你看他们的年纪跟我们的年纪一样。我也是，对不起，我的年纪也一样。你看，我们其实这每个题目我们都可以讨论好多哈，但是我们今天就是先分享哈，来再来听一听。你们在念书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一种就是，女生就选文组，男生就比较擅长理科这样？有。OK， 好，老师没有，但是还是有，对不对？那是一种不是对错的问题，就好像觉得以前就会觉得中文系女生就去读中文系啊，我那个年代会有一点点这种感觉，对，为什么？奇怪了，好，没事哈，没有，对不起哈，我不能太激动哈，来，好的，还有没有在这个过程当中有一种感觉是穿制服裙子会被管啊，仪容会要求很多，男生好像还好，就你们女生就会仪容要求啊，穿裙子会被管啊，或有就是那个会哈，脚的姿势什么的，对。穿裙子要有裙子呀，真的，然后男生就没关系。以前我成长的时候，我的家人会说：“你可不可以不要一直穿裤子，偶尔可不可以穿一下裙子，比较有女生的样子？”我曾经被期许过这样，我说没有，我觉得舒服就好。对，好，再来，会不会有小时候有，比如说假设有一些不管是食物或是冰淇淋等等东西有巧克力或草莓口味的时候，好像觉得女生就要吃比较甜的，是像什么草莓口味啊这样子的东西。你看还是会有虽然没有一致，但是还是有那种感觉，对不对？好，再来，会不会觉得女生这一题我太喜欢问了，有没有一种感觉，就是女生就是要会做家事？对，老师，你刚刚那个嗤之以鼻，有一点没有，不一定是你，就是我们在教育养成过程当中，好像会觉得你们确定你们是活在2025的这个年代吗？就你们现在还有这种感觉，女生要会做家事，还是男生有这样被要求？会吗？家里女生要求比较多，都是媳妇在洗碗的感觉。多加一点清洁剂进去，多加一点清洁剂，你知道给谁吃？你说洗完之后放到谁面前？那对不起，我延伸了，是不是？为什么？好，对不起，好，再来，会不会觉得女生长太高容易让人有压力？不一定是你们本人，就是你们会不会觉得，好，女生不用太高啦，女生这样就可以了？有在网络都会看到，可是其实我觉得这对男生也不公平，对，就是男生好像就一定要170、180，对，为什么不行？好，再来，好，会不会觉得要出去，比如说吃饭或是跟男生约会的时候，会觉得好像付钱的时候，应该男生就要付钱，会不会？等一下，你是那个表情，等一下，你刚那个表情有点，虽然不是自己的经历，但是好像蛮常在什么评论都会看到啦。OK， 他讲的不一定是他本人的观点，对，一般评论会这样。那你们两个举差是？因为我觉得还没有变成家人的话，那不应该让别人付钱。那变家人呢？我觉得可以，今天我请客，明天他请客这样。那就不用计较一定要多少钱，一定要1块钱1块钱这样。所以你没有觉得一定要男生付钱？对，很棒老师觉得呢？老师一下就举差了。对啊，我觉得对，不用，对我自己可以来，对。男生应该很喜欢跟你们做朋友，我觉得。好的，再来就是女生要温柔一点，比较讨人喜欢，会吗？1、2、3，好，分享一下。对，来，你觉得？因为我觉得家人不会要求我有攻击性，就是希望我一直都柔柔的。不会，你说会是不是？会期待你这样子。希望不要有攻击性，要一直柔柔的这样。OK， 好，那你们2位，我觉得做自己比较好，就爱怎样就怎样，管他要什么。OK， 好，走对哦，信上嘞。对，我觉得我蛮幸运的，就一直都没有活在框架里面。对，所以哇哦。我觉得很棒其实我这里面还有1、2题，我觉得你看 Kim 走这样的测验，听起来好像有点
可爱，有点等一下，其实事实上是很严肃的议题。对，就是其实你像刚刚问那些题目，都是过去好像在这个社会里面，对，不管是对谁来应该熊熊黑嘛该，对谁们应该熊熊黑生，就男生应该要这样。好，我觉得男生也很辛苦，有泪不轻弹，奇怪了，我有泪就要弹，不行吗？为什么要男生有泪不轻弹？我觉得这对男生也很不公平，对不对？好，所以只是今天我们是谁洗在谁没臭的膝盖，谁没臭的脸片，我们是比较先针对过去好像对女性的想象跟框架是这样。好，我们先放轻松，突然觉得变得很严肃，好，因为我等一下再回来，如果手上还有一点点息给我们再来讨论剩下的1、2题。我特别要想讲的事情就是说，你们做这个电子书到现在，我想要听听老师对于现在这个成果的一个想法。好，那因为其实我们是讨论了很多。就是无数次的 meeting 之后，然后才有这样子的成果。那其实我觉得我们用电子书呢，它最主要就是它传播可以很快，那然后再就是它不用成本上来说也没有这么高，然后就可以快速的推广，然后效果其实也蛮好的，就是你可能很多的不同的设备你都可以看这样子，不管手机啊、平板，对，所以是一个蛮好的效果。那尤其因为我们是学数位行销的，所以就会更善用这样子的技术。是，对，你看线上共同聊片，因为大概还学习数位行销的，然后而且老实说，现在大家在阅读的时候的载体也都不一样了哈。我觉得整个媒体的改变也让现在的阅读方式改变，所以你们也特别会使用了社群的这种。现在使用的方式，所以你们会随时就更新，然后用，比如说不管是你们的 IG 或者是你们其他社群来让读者互动，对吗？对，谁要分享一下？图文啦，然后限时打卡啦等等之类的。我们就是 IG 跟翠慧同步更新，然后我们就我们有时候不会发像他那么精致的图，我们有时候会发，就是像这种我们草稿的这种。比较抽象一点、可爱的图，因为那时候我们每次在做电子书，我们要打一个稿，我们就发现这个东西特别可爱，我想说，虽然它长得很抽象，虽然可是我们自己的过程中觉得很有趣，想说，大家会不会被这个吸引来？然后我们让大家轻松一点、快乐一点、有趣一点去了解这件故事，然后我们就会定时的发，或者是定时的到处去。刷一些相关的议题，做一点讨论，让大家来看看我们呢，我们也有在做这件事情，苗栗也有在做这件事情哦，这样子，我觉得很棒哦，因为这种有拟人化的感觉，我们就会觉得很生动，好像你跟他真的有一种凝聚力跟粘着度哈。我突然很想跟妙丽当好朋友，安稳感刚刚哈，所以其实老师也给了你们很多的建议，对不对？有吧哈，感觉上是一个很好的亲密的 team 这样子。妙丽不会带着身。老师没有你就没有妙丽，是不是？是不是？对，我们真的是很常在就是一直反复的修改，因为最主要是我们也希望就是说它的内容或者是它的所有的设计都可以符合就是不同的年龄层，大家看的时候都不会有负担这样子。真的，而且我看久觉得老师好像跟妙丽有点像的感觉，有吗？你们有这样的感觉吗？一点点。好可爱。他说，好，最后一题，最后一题，因为听说你们妙丽眼睛修过很多次，是不是？妙丽一开始她长得比较扁扁的，然后眼睛扁扁的，你刚是说扁扁的，就感觉营养不良吗？营养不良哈。她眼睛原本不是这样的，眼睛原本是黑黑的，然后2条线那样。对，然后就问证人说看久了有点恐怖这样子，然后我们再去修，然后才会有今天这样比较圆润的一点的妙丽。然后菜包就一直就是那样，因为菜包就是菜包猪笼版，加2个猫耳朵，我们2个喜欢猫，所以偷偷加了一点喜欢的元素。好棒哦！我觉得哈，这就是融入着你们自己的创作在里面，真的是走对狗很一定要改信血，真的就是心血。然后你们这个一点一滴，眼睛的讨论啦，对不对？耳朵的讨论啦，对不对？我觉得今天真的是非常开心，可以邀请到走地绕墙斗信上。老师信上那2位同学来到这边来分享你们的作品，我觉得他的确在社群上面已经重新的动改投了。我觉得在这边先恭喜你们，但是也代表你们过去这么辛苦，在老师的协助底下，其实是有一些成果的。真的非常期待可以看到续集，好不好？不同的方式也好，我觉得非常期待妙丽跟菜包的延伸。谢谢老师，跟谢谢2位同学，有机会再来这边跟大家分享。走得好，希望今日向前面有强荣秀波动态，天天好来，强下对做人同了。
要将大家來到福喜來嚟嘅民宿琴站，還有聽日客家電視 YouTube 頻道，還有老兩個影片琴站分享出去俾大家哦。